海上奇缘这一张也是小品啊，是在船上完成的一张画。因为我们去巴拿马运河是坐游轮过去，然后回来的时候呢，要在船上待2天2夜都没有看到陆地，可以说呢，早上看海，下午也看海，晚上也看海，非常的无聊。结果有一天早上船呢到这个小岛旁边的时候，忽然发现海中有一个非常奇特的岩石，还有一零零星星的散布在海面的小岛，觉得说一切的无聊好像都豁然的就开朗了哈。那么这边有那个小船，是大船上面要载客到小船去观光旅游的啊。那么有三艘小船，左边空隙的地方还有一艘大船呢，增加这个水面的不同的变化，也把这个故事性呢增强哈。那么因为早上的阳光非常的温暖呢，所以天空是布满了一些不同的云彩啊。那么所以很多人说天一定是蓝的，不一定哈，它看着光线变化；水也不一定是蓝的，因为它会倒映天空的颜色。所以我们在画画的时候呢，常常是要看当时的景色、当时的温度、当时的光线来用这个色彩来加以表现。